那么现在我们对我们整个项目进行了一个构建分层，也已经搭建完毕了。那么在我们要去写接口之前，我们第一步要做的是构建我们的数据层，就是我们要通过我们的一个工具把我们的整个数据库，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呢有整个数据库的表，我们要把这些表要进行一个反向生成，生成为一些 POJO 一些实体类，另外呢还要把一些 MyBatis 的相关的一些配置文件都要去生成。那么如何去生成呢？老师在这里呢也是提供了一个工具类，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工程。那么这个工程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工具，可以去直接对应到我们的数据库，把我们所要生成的任何的表都可以去进行一个反向的逆向的生成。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它的一个大致的一个结构。这里有一个 com.mook.map com.mook.pojo， 另外还有在这里资源文件里面有一个 map 文件夹。那么这三块主要是生成我们对应的 POJO map 以及 map 所对应的插妙类插妙文件。另外这里有一个 MyMap， 这个我们一会儿再看，这个是我们直接去运行的，我们要去生成，直接右键 Run As 就可以了。然后呢在这里，这是我们的一个具体的配置文件，我们来双击打开看一下。首先先看这一块，这个就是我刚刚所说的那个 MyMap 这个类，这个是官方所提供的，可以看一下。需要注意这个接口是不可以被扫描到的。那么我们现在是单独的一个工程，所以说这个是无所谓。然后再看这一块是我们的 JDBC， 我们是需要去链接的，配置好我们的对应的数据库，另外还有是我们的用户名以及我们的密码就 OK 了。然后这一块这三行是对应到我们所生成的一个什么，就是 POJO map 以及 map 所对应的 Java 映射，对吧？配置完毕之后，那么我们的整个这个文件就基本上是 OK 了。然后最后一点，在这里我们要去生成哪些数据库表，那么我们在这个 table 标签里面去配置就可以了。我们来复制几行，然后呢对应我们这里所有的数据库，对吧？我们看到这边有很多吧，我们一个一个复制一下。如果说只有一张表的话，那么去生成一个就可以了。如果说有多张，那么就生成多张都是可以的。好 ，OK。那么这些表呢，现在是都已经配置完毕了吧？那么配置完毕之后呢，怎么用呢？我们在这边，在这个类找到这个，然后呢，我们右键，然后直接 Run As 或者 Debug As 就可以了。然后 Run As Java Application 点击之后，我们等待这边，等待一会儿，然后呢，我们选中我们这样的一个工程，然后按 F5 刷新。刷新之后，你会发现这里面所有的这个包里面都会有一些相应的类的生成，可以看到吧？这些类都是对应的我们的数据库的表，另外还有我们的这个 map 目录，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全部都已经有了吧，对吧？然后生成完毕之后呢，那么我们就需要把这些所生成的都是我们所需要的这些文件拷贝到我们的 API 那个工程里面去。首先我们先拷贝这个 map， 我们把这些选中，然后 Ctrl+C 复制一下，找到我们的 API 这个工程，然后你有一个文件夹，然后把刚刚所选中的全部都复制过来，这边就已经 OK 了。然后呢，我们的 map 这一层现在是目前什么都没有吧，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个选中吧，选中往这边拷贝一下，好 OK。然后再来看，我们再把我们的 POJO 这一层 Ctrl+C 一下，复制到我们的 POJO 这一块，好 OK 没有问题。然后这边有问题有错，对吧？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边是说我们的这个 map 找不到，为什么？因为我们刚刚在
这个工程里面来是有这样的一个工序类的，那么这个时候没有的话，我们直接复制一下，把它拷贝到我们这个里面去就可以了，可以拷贝到我们的这一层里面来，就 OK 吧。然后我们复制，然后进行一个拷贝，这个时候就 OK 了。看一下我们整个工程现在是目前都没有错，然后这个时候我们要进行一个安装。如何去安装呢？我们只需要右键，然后 Run As， 我们这边有一个 Maven Install， 点击一下，等待安装，那么就可以了。好 ，OK 吧？看到这里有 Build Success， 说明我们这个工程是安装成功了。然后安装成功之后呢，我们所需要做的就是需要进行一个配置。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配置是不是正确的。我们打开我们的 API， 就是我们的 application.properties， 双击打开。打开第一个，我们先去看一下我们的数据源。这个数据源是我们之前所配的，是没有问题。这个配置直接拿过去稍微改一下就可以。然后这里是我们的一个 MyBaddest 的配置。首先第一个，这个是我们所有的一个 Pojo 类，我们要对应一下，就是我们的 com.mook.pojo。另外，这个是我们 ClassPath 里面的一个资源文件的所对应的目录，就是 map。那么看一下，就是我们刚刚在这里所复制过来的这一层 map， 对吧？那么如果说大家在这边的命名啊，如果说是不同的话，那么我们在这边的一个命名配置也是需要做一个更改的。另外，这个是我们的通用 map 配置，就是我们刚刚所复制的那个util类了 ，OK 吧？然后这边是我们配置的一个相关的方言是 Maserho。另外，这边是一个分页插件，在做分页的时候，我们也会去说一下我们如何去做分页的。好 ，OK， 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一个整体 MyBaddest 的一个逆向生成工具如何去使用的。那么下一节开始，我们会来讲一下如何在我们的 Controller 和 Service 里面去做一个操作。